嗨，大家好，我是强哥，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重点跟新进币圈的兄弟们来讲一下，我们做加密货币的活跃要怎么去降低爆仓的一个风险。那如果你是币圈大神，可以花够啊，在这里就不耽搁你的宝贵时间。那如果你是新手，希望你把本期视频看完，相信对你有所帮助。那只要我们进入币圈，要玩加密货币的活跃，在这里不光是比特币能够使用啊，所有的加密货币，比如说以太坊啊，都是可以使用的啊。但是要如何去降低爆仓的风险？好，我们在开始之前，我们来看一下啊，也就是我们经常玩活跃，如果你有很强的一个风控能力的话，那就没有问题啊。但是对于刚进币圈的新小伙伴们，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全仓梭哈进去被套，可能会碰到马上就要爆仓了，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对不对？那我们就是要降低头寸，保护好你的仓位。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活跃的一个爆仓概念。正常来说呢，我们全仓3倍做多，它的预计也就是33%左右爆仓。当然了，交易的时候它不可能很精确的就给了30%啊，有可能是30%，有可能是34%，这里只是预计哈，跟大家说一下，大概在33%左右就会爆仓。我们全仓5倍做多，预计就跌幅20%左右，它就一个进行爆仓了。那我们全仓10倍做多，预计跌幅只有10%啊，它是越来越小的，因为你倍数开得越大，它的跌幅就越小，就会给你爆掉。我们全仓20倍做多呢，预计5%就给你爆仓了，也就是说下跌5%就给你爆掉了。那全仓50倍做多的话，可能跌幅只有2%就爆仓掉了。30倍做多的话，可能跌幅只有3%左右就给你爆掉了。那当然你杠杆做得越大，倍数开得越高，比如说100倍，可能就只有一个点就给你爆掉了。当然这些可能还是相对比较少吧，我相信大家都不可能全部去开全仓100倍来做多，对不对？因为这样的话波动一个点就把你的仓位干掉了。那么这里面要讲的问题呢，就是我们平时开活跃，假设我们要开比特币，我们比特币现在的价位基本上是在113000左右啊，我们就举个例啊，当然每天都上下波动嘛，就拿这个数来举例。如果说我要在这个113000这个位置满仓5倍做多，那也就是说只要它跌20%，我的仓位就爆掉了。那113000跌20%是多少呢？也就是说跌到90400，也就是说它下跌到20%，我的一个强拼爆仓价就是90400，我就触发爆仓，我的账户就归零了，对不对？那要如何去降低这个爆仓的风险呢？一般我们就是减仓，降低头寸。我们是94000触发爆仓，那么你就要在它前面的仓位，比如说105000，对不对？或者极限一点10万这个位置，因为它马上就会跌到你的一个爆仓价位90400，那你就要开始干嘛了？就要开始减仓。这个应该很好理解哦，也就是说降低你的头寸。比如说你开了10倍活跃杠杆，对不对？那么开了10倍，我们是比特币的价位是在113000，那你开了10倍活跃，你的持仓是多少？那就是113万，对不对？那么它下跌20%的话，我们的爆仓价位就该变成多少了？904000，这个是我们的爆仓价位。那如果已经跌到100万或者105千的位置了，我就要爆仓了，对不对？因为再跌个1点半点的，我们的仓位就没有了。如果说你没有采取任何操作的话，再往下面动一下，那你这个仓位就要全部爆掉，对不对？那在这个时候的话，当然有些朋友可能会拉得更极限一点啊，因为我们的爆仓价是904000，它有可能在100万这个位置，它可能会等到马上要爆仓了就开始操作了。也就是说，从你持仓10倍的活跃当中有113万，我们要先干嘛？就要先去减掉20%的一个持仓，明白了没有？也就是说，在这个时候你要去平仓，先平掉你的总持仓的20%。那么这个时候的话，你的爆仓价可能是从这个904000将
降低到89万或者是88万，也就是说它会降低你这个爆仓的强平价格。但是呢，这里有个问题，也就是说你减掉持仓数量了，你原来的话你账户开的是10倍，相当于有113万，对不对？那么你减掉了，那就是亏损的你20%的，也就是说你的账户的话在113万减少了20%，你的持仓就是90.4万持仓了，你的总的持仓少了，减平掉的20%，就相当于是我们直接亏损掉的，懂我的意思吧？也就是你的头寸已经降低了，对不对？但是呢，这样的好处就是我宁愿省时一点点头寸，但是我保护了我现有的仓位。因为如果说你没有采取操作的话，刚好打到90.4万这里，那你就爆仓归零了啊，对不对？那你是觉得账户归零好呢，还是降低头寸一部分好一点呢？对不对？所以说这里面有一些细节啊，很多人呢就是开到11.3万，5倍做多，它已经跌了20%了，可能还不到吧。可能就是当跌到9.6万的时候，因为我们爆仓价不做活跃的话是9.4万，对不对？可能这里还差$200，它才会爆仓。那你都没有做任何操作的话，它可能动一下往下面也就爆掉了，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如果你及时去操作的话，及时去减仓的话，哪怕减20%、减30%，都可以减掉我们的一个头寸。这样的话，你的爆仓价就会往下降，可能是8.9万啊、8.8万呀，对不对？如果它继续不会爆仓，如果当它降到8.9万的时候，它还要往下面跌的话，那我们再继续减仓20%，我们就是要去持续跟踪我们的仓位。当然了，有些比较聪明的人呢，他就会去拿了期货委托啊，就一直挂着价格。比如说跌到8.9万的时候，他再降20%；跌到8.6万的时候，他再降20%。它就是每跌到什么位置，它就会去减多少仓位。如果说你是手工操作的话，因为这个它是不用人手操作的，也就是说你挂了单就可以了，其实就等于挂在那里，它是设置了一定的一个什么风控止损。你想一下，如果说你没有采取任何动作，跌到9.4万的时候你就已经归零了。但是由于我这里降低了头寸，它在9.4万的时候我的仓位还在，只是降低了持仓的一个总数量，它继续跌的话我就继续减。你不管我怎么减，我至少钱包里面还是有钱的。那如果你不做这些动作呢，一下就给你干掉。那有句话说得好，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如果你都没有做任何操作的话，直接就归零了，那你就又要开始充钱了。所以说呢，这些就是细节啊。当然你要看情况，你手做的一定要快，因为你是手工操作，你就要盯着盘，你的动手能力就要快一点。所以呢，在这里我还是建议最好挂个市价委托啊。比如说你不管什么位置做多，你不管我比特币的价格是多少，我的爆仓价就是9.4万，跌到9.4万我就爆仓了。那么这个时候当价格跌到10.4万的时候，我就减20%；跌到8.95万的时候，我再减20%；跌到8.85万我再减20%。这样的话，我至少还有40%的一个持仓在里面，那仓位还有40%的一个投资，那可能刚好拖到最极限的时候，它瞬间反弹涨上去了，那么我们就有很大程度拯救你这个账户，对不对？那如果说你没有这些操作的话，跌到9.4万的时候就直接触发爆仓，直接去中心化了，就 come over 了，那这个时候你就已经淘汰出局了，对不对？你就要重新充钱了，是不是？所以这就是一些活跃的很多种玩法啊。很多人的话他不愿意去做操作，因为他胆子大嘛，反正全仓进去5倍做多、10倍做多，他就是不看，一直拿到爆仓为止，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扛单。这种的话我觉得很不应该的哦，因为反正你都要拖到最后了，你放着他要去爆仓，你就是归零嘛，你干嘛不减点持仓，对不对？减掉20%，我们可能还有一丝机会，一直跌你就一直减，对不对？你就跟踪这个操作就好了，这样不管跌到最后吧，至少来说你还有一点点的价值在里面，不至于说账户直接归零，也就是完全归零。这个呢，就是一些活跃我们经常说的降低头寸的一个玩法啊。当然了，还有另一种啊，我们常说的一个止损。止损它当然是不一样的啊。你比如说我们的爆仓价是9.4万，我们跌到9.14万的时候，我就直接止损，那你就直接亏了这笔钱，对不对？你就没有任何余地了。当然了，止损也不是说有问题啊，可以止损。
至少来说的话，你还能保住一部分的钱。但是呢，如果说你的判定在这个90400的时候，这个位置就算跌破到91400这个位置呢，它会微上去，可能会破一下，也就是说大概率还会反弹上去。那这种怎么办？你不可能在最低位的一个止损，你止损的话，它就完全直接上去了，先不说亏钱，那你的心态可能就会出问题，因为刚好平在最低点，它就飞弹上去了，这样是不是我们就会很生气？所以说呢，靠近死亡的时候呢，尽可能采取这种降低头寸，先减掉20%。当然我们这里是举例你可能减10%啊，15%啊，这就看各位的一个仓位的大小，开的倍数的多少，对不对？你是开的多少倍来决定你的一个减仓的一个比例。因为实际上的话，如果说市场波动不是很大的话，它跌的很靠近这个位置的话，你可以少减一点，对不对？减个10%也是可以的，5%也是可以的。你跟踪来，它每跌$500啊，$600啊，你就减5%，这样的话你的爆仓价就会慢慢降低。这样的话你还有很大的一个溢价的一个空间，你还可以玩一阵子。如果你没有任何操作，直接跌到90400就直接拜拜。但是呢，这种情况只是说是全仓被套的时候就是说你全仓梭哈进去已经没得操作了。因为你想一下，你是全仓进去的，要么你就止损这种方法，要么做我们降低头寸、降低总持仓的一个比例，就这两种方法来解救你的仓位，对不对？因为你账户上是没有钱了嘛，你是全仓进去的嘛，所以更多的时候一直在建议大家都不要去全仓玩活跃。因为活跃大家都知道，不管你前面比如说你赚1个月、2个月还是3个月，不管你赚多少都是没用的，因为你只要错一次可能就归零，拜拜，就把你前面所有赚的钱就全部亏完。所以说呢，这个东西一定要做好风控，这个是重中之重。这个风控一直强哥在强调的问题，我们玩活跃一定要明白一点。比如说我们有1万 U， 当我们翻倍的时候，比如说我们5倍杠杆翻了就变成2万 U， 对不对？这个时候呢，如果我继续满仓，我就不会再开5倍杠杆了，因为你再开这个5倍杠杆的话，它降5个点你就亏完了，包括你的本金全部亏完。这时候的话，我们满仓的话，最好选择要么就是3倍，要么就是2倍，要么就是1倍，这样是最安全的。你想帮它全部亏进去呢，它的一个难度它就增加了，对不对？不像有些朋友的话，他越赚杠杆开的越多，刚开始5倍、10倍、20倍，最后做到30倍、50倍，甚至有可能100倍。因为这样的话，它稍微一回撤一点的话，你就爆掉了，没有了，就全部归零了。所以说很多人都是陷入这种僵局当然这里面有很多问题都是跟人性有关的因为大多数的人的话，他无法把控这个人性，这也是很正常的。说白了，他就是贪婪，对不对？赚得越多还想多，永无止境，大家都想一夜暴富，我就是要干他，我就不信他不涨。玩着玩着就上头了，一直做多，或者说一直做空，一直亏一直做，他不信，他不涨，他就是不信，他不跌，就一直跟着市场对赌的时候，那基本上这个时候你就是非常危险的了。因为加密货币这种东西的话，当它涨起来的时候呢，说白了它其实就是无脑的拉升。比如说我们这2天看到的 MYX， 这2年它就一直无脑的拉，你也不知道它后面拉到多少，目前已经拉爆了一批做空的了。因为你做空没爆的话，现在要么就是加仓再加仓，要么就是减仓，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开始下跌，对不对？这2天从最低的一个 3.4 到今天我看了一下还是17点多，而且资金汇率有时候干到1点多。最恐怖的是什么？上币安交易所的时候写的是4小时一节，昨天而且还是1个小时一次资金汇率。所以这样的全部是庄家无脑的拉升，不是所有人的都能扛得住的，对不对？哪怕就算你开3倍、5倍一个杠杆，你扛单心里都扛得没底，不要说20倍或者50倍了，对不对？所以说呢，更多的时候我们自己要把控这个风险，不要动不动就全仓进去。全仓也可以，我们就做它个1倍或者2倍，绝对不能超过3倍。这样来说的话，你至少得跌50%。那基本上大部分的行情还是不可能跌50%除非那种大的黑天鹅事件。
所以说呢，仓位其实是最重要的啊，一个是仓位，一个是倍数。只要你不要去盲目的去玩，盲目的去全仓梭哈，基本上还是会很安全啊。所以做活跃不是说活跃让你输多少，是你自己的一个交易策略注定了输多少。所以在这里有很多人就不要去听别人说他全仓梭哈了，对不对？不能说在什么社群啊、广场啊、推特啊，一看人家也全部梭哈了，发的帖子啊，我全部收进去了。实际上别人可能只开了一点点，对不对？人家的话可能是有100万，可能只拿了5万来开玩一下，他就说那我梭哈了，那你就以为人家真的是把全部的钱都往里面梭哈了吗？对不对？实际上的话，人家就拿了几万块钱的来说而已，大部分的资金都还是在他账户上。所以说不要听别人说什么听风就是雨，对不对？人家拿2万5万出来说哈，其实大部分的资金都在手上捏住了，你自己呢就总的账户上只有2万或者5万。你要说这2万5万的，你说多吧也不多，说少吧也不少，那其实对于普通人来说呢还是不少的，对不对？你想一下，像中国现在这些多少家庭当中，你工作1年能存下几万块钱吗？也就是说进程啊，不要说收入，就说你能不能存下这几万块钱，对不对？因为我们都是血汗钱，多少一线员工打螺丝，对不对？一个月就3000、4000的收入，除掉开支，你能存多少？所以我们对我们自己账户上的资金就一定要珍惜，不要浪费，不然的话你亏了之后你后悔都来不及，因为这种是分分秒秒的事情要亏掉。有些人玩这些东西还有负债的啊，我身边的朋友也有借钱玩这种的，这种就更危险了。玩活跃赚钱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我们第一要有什么？技术过硬，不是说你懂了一点点皮毛就感觉很牛了，一定是要领先大多数的人。第二是一再强调的风控，就我们经常说的这个风险控制，不要一来就全仓进去，一定要控制好你这个仓位的风险。很多人说我也学了一些分析啊，我也交易了这么久啊，为什么老是亏钱呢？对不对？分析跟交易它是不对等的，以及跟赚钱它也是不相等的。有的人他分析好，那他不代表你就会赚钱，你分析的好，你并不代表你就交易的好。记住，你看有些人说他们可能只是说嘴上说啊，未来的比特币可能到20万美金，对不对？可能半年过后确实到了20万，你能说他赚钱吗？对不对？那就不代表他能赚钱，因为他不一定开单，即使他开单，他可能就止损出局了，或者说提前出局了。那分析的好不代表交易就做得好，交易做得好并不代表就能赚钱，明白没有？这里面都是环环相扣的，不能错的。所以记住，不要盲目的冲进去。你要记住啊，你的钱不是输给身边的人，而是输给交易所的。活跃呢，它是一个对手盘的一个游戏，但是呢，这里面有个问题，交易所跟你玩这个东西的话，它是名牌，懂吗？说不好听，就是你跟交易所石头剪刀布，但是呢，你先出的所有数据，也就是说所有人开的单的数据，中货筹码最高价格在什么位置，对不对？平均价格在什么位置？爆仓点在哪个位置？交易所的后台它完全是一目了然的，清清楚楚能看到的，所有的数据都是透明的。你的账户充钱提现胜率、交易频率，所有的东西数据一目了然。所以一定要对自己的钱负责，不要盲目的全仓干进去。但凡你可以随便去那些平台或者交易所的广场上面看到那些高级玩家，人家一直赚钱的，都是有一套交易逻辑的，很强的分析能力、技术水平，还有一个我们刚才说的人性、心态都是做得很好的，不管在哪个维度都做到极限了，才能一直赚钱。我们什么都不懂，一来你就想我要超越他，我要超越这些所谓的大神，是不是？显然是不可能的嘛。所以说不要想这些不现实的事情啊，一切都要从基础做起。因为很多朋友玩活跃，他连 K 线都不知道是什么，有多少钱都亏完了， K 线都不知道，均线这种基本的东西也不知道，对不对？很多人说啊，这种东西没有用，只要赚钱的是王道。但是我们一定要记住一句话啊，存在即合理。 K 线、均线这些啊，有些技术形态啊，那比如说你在考证券、期货那些入门的证件的时候都是要考的，比如说你要考投资顾问啊、期货分析啊，
里面都要考这些东西的。那你说它没用，那它考来干嘛？对不对？都是一定有用的。下来我们大家都去好好想一想吧。所以这句话是非常重要的，人在即是活你。只有通过我们不断的学习、掌握，把这里面每一项不说做到极致，对自己有一定的信心了，我们才可能赚到钱。好了，今天呢就跟大家讲到这里啊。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记得点赞加个关注哦。感谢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